一场车祸让他失去了深爱的妻子，可当岳父告诉他时，男人却异常冷静，丝毫看不出失去挚爱的痛苦。看着刚刚抢救妻子的病床，还有地上沾满血渍的床单，杰克明白妻子已经离开了人世。他平静地弯腰擦去鞋子上的血迹，平静地来到售货机旁想买一包巧克力，可硬币投下去巧克力却卡住了。杰克来到前台想要寻求帮助。The machine over there, my candy stuck. What happens sometimes?杰克询问对方是否有售货机的钥匙，他想打开拿出付过钱的巧克力，可前台却说售货机不属于医院。杰克无奈只好再次走了过去，他拿出手机拍下了机器上的联系方式，因为上面只有公司的地址。杰克决定回去后给厂家写一封投诉信。妻子的葬礼上，亲朋好友都十分悲伤，大家相互搀扶，互相安慰，人们为妻子突然的离去感到惋惜，而杰克却依旧平静，面无表情，完全看不出这是他妻子的葬礼。追悼会上播放着悲伤的音乐，人们的情绪也随着音乐变得低落。杰克平静的就像是个局外人，他察觉到大家投来的异样目光，于是来到镜子前想要挤出几滴眼泪，哪怕是让眼睛红润看起来悲伤一点也行，可试了很久却都无济于事。杰克就是怎么也伤心不起来，他开始怀疑和妻子之间的感情，难道说这么多年自己并不爱他？这时杰克的手机突然响了，是同事发来的安慰短信。看到手机，杰克想起医院里的售货机，于是他来到房间准备给厂家写信。杰克语气礼貌地描述着上次发生的事，当时的他刚刚经历了一场车祸，妻子离世让他的心情很不好，他告诉对方自己投了5枚硬币，按理说他应该得到一包巧克力，可巧克力却被售货机卡住了，这是一次很糟糕的购物体验。 I found this upsetting as I was very hungry and also my wife had died 10 minutes earlier. 杰克说他并不怪售货机公司，他只是想找一个人倾诉，为什么车祸活下来的却是自己，他不想得到高额的赔偿，只是希望对方能尽快解决故障，不要再给其他人带来相同的麻烦。写着写着，杰克又讲起了自己的妻子。他和妻子就职于同一家公司，岳父是这家公司的老板，因为家境普通，岳父起初并不喜欢他，他担心女儿会跟着杰克吃苦，可妻子并不在意这些，执意要嫁给他。婚后的他们感情稳定，生活甜蜜，杰克也通过自己的努力给了妻子想要的生活。谁曾想意外却会来得这么突然，就这样杰克把对妻子的思念写满了几张信纸。葬礼刚结束，杰克就返回公司上班，同事们纷纷向他投来诧异的眼光，大家认为他应该在家里多休息几天。杰克把信交给助理，让他帮忙寄给售货机公司，他就像什么都没发生一样来到办公室。助理担心他承受不了这巨大的打击，他为杰克的遭遇感到十分难过。 I am so sorry, Davis. 助理劝杰克回家再休息几天，可杰克却平静地表示自己没事。他不明白为什么同事看起来比他还要伤心。杰克让助理帮忙整理上季度的销售数据。 And can you push my lunch with Bob Rice? I've got a lot of catching up to do. Yeah. 杰克像往常一样在会议上侃侃而谈，这一切都被岳父看在眼里，他认为杰克是悲伤过度，想用工作来麻痹自己。他开导杰克要尽快从悲痛中走出来。岳父还告诉杰克，他想以女儿的名义成立一个基金，帮助那些意外失去子女的家庭。杰克的父母担心儿子想不开，便从乡下搬过来和他一起住。父亲总是有意无意提醒他要坚强，仿佛全世界都在担心他。杰克也想让自己看起来悲伤一点，可他却怎么也做不到。看着桌子上妻子买的海螺，杰克会觉得妻子好像还在身边，他甚至会主动和陌生人讨论妻子。I didn't love my wife. No, it's sad, sad to say, but now that she's gone, I don't even feel sad or pain or hurt. But what do you feel? 杰克突然起身拉下列车的紧急制动，他不知道自己为何会做出如此疯狂的行为。当工作人员了解到他刚刚失去妻子后，便没有再追究他的责任。父母想让杰克跟他们回乡下住一段时间，可杰克却放不下手头的工作，于是他把父母送上了返程的火车。回到家，杰克再次变得孤单一人，他打开冰箱发现里面有妻子给他的便签，原来是提醒他维修冰箱漏水的问题。平时的他忙于工作根本无暇顾及，现在他决定听妻子的话把冰箱修好。杰克翻出家里尘封已久的工具箱，可他根本不懂得维修，作为机械白痴的他很快就将冰箱大卸八块。原本只是漏水的冰箱被他搞得面目全非，地上的狼藉就像他如今支离破碎的人生，可杰克却感到前所未有的轻松，仿佛这些天的压抑全部被释放了出来。他开始喜欢上拆卸各种东西，公司电脑只是弹出一个错误窗口，杰克就把它拆得四分五裂，厕所的门嘎吱作响也被他拆了一地。岳父把杰克叫到办公室，问他为什么要这么做。Well, that's a little harder to answer. Try me. 杰克说他只是想搞清楚里面的构造，说着他指了指一旁的钟表。I want to rip it apart and spread it out all over the floor. 岳父看到这一幕，认为他精神出了问题。要知道，钟表可是他曾祖母留下的工作。他态度强硬，要求杰克去看心理医生，否则就要停掉他在公司的所有工作。无奈杰克只好到医院做了全面检查，结果并未发现他的身体有异常情况。回到家，他又把妻子最爱的咖啡机给拆了，
这时，售货机厂家的客服给他打来电话。杰克告诉他自己并不需要赔偿，他只是想找一个倾诉的对象。面对身边朋友千篇一律的安慰，他更希望找个陌生人来倾听自己的心声。凯伦很好奇杰克和妻子之间的故事，于是两人相约在列车上见面。他们互相聊得很开心。随后，凯伦带杰克回了自己家。原来他的丈夫也是意外去世，只留下他和儿子相依为命。 有着相同经历的他们彻夜长谈，两颗孤独的心在此刻仿佛有了陪伴。杰克带凯伦来到和妻子经常去的海滩，他的脑海里满是和妻子在一起的画面。杰克还跟凯伦的儿子成了好朋友。小家伙非常喜欢摇滚音乐，杰克不自觉地跟着节奏舞动起来。带感的音乐让他感受到短暂的快乐。杰克让男孩把这些音乐存进他的手机，这样他就能在上下班时继续欣赏。杰克戴着耳机，旁若无人地走在大街上，他沉浸在自己的世界里。 完全不顾别人向他投来一样的眼光，凯伦还会邀请杰克来家里做客，为他准备美味的食物。然而，美好的时光总是短暂。这天，杰克半夜来找凯伦，恰好被凯伦的男友撞见。男友认为杰克对凯伦图谋不轨，不由分说就把他揍了一顿。医院里，凯伦和杰克做了正式道别。杰克短暂的救赎之路就此结束。回去的路上，杰克路过一处工地，一个大胆的想法浮现在他的脑海。 他找到施工队的老板杰克，想免费体验一下拆家的乐趣。老板见他一身西装，认为他是来捣乱的，于是想要赶他离开。杰克掏出钱包里所有的钱。老板见状，爽快地答应了他的请求。来到屋内，杰克立刻抡起锤砸了起来。他肆意宣泄着心中的郁闷，每次砸下去都会让他有种酣畅淋漓的痛快。接下来的日子，杰克每天都会来到这里，仿佛只有这样才能让他内心得到平静。这天，杰克在后退时不小心踩到了钉子，脚底瞬间传来钻心的疼痛。 因为受伤，杰克暂停了去工地拆房。可接下来却发生了更加疯狂的事。杰克竟找来推土机，想要毁掉自己的别墅。原本整洁的客厅瞬间变得一片狼藉。接着，杰克拿着锤子来到卧室，他狠狠地朝着妻子的梳妆台砸了下去。突然，一个信封引起了他的注意。打开后，里面竟是妻子的怀孕检查单。检查单的日期是去年的，这对杰克来说犹如晴天霹雳。妻子怀孕作为丈夫的他，竟然不知道。杰克决定去找岳父母问个清楚。 刺眼的阳光让他打开了遮阳板，上面还有一张妻子留给他的便签。杰克撕下便签，狠狠扔在脚下。此时的他根本没有心情理会上面写的什么。当他来到岳父母家时，岳父正在为女儿举办基金晚会。杰克来不及等到晚会结束，他当着众人的面向岳父母提问。Did she tell you she was pregnant last year? Did you know? 从岳母的脸上，杰克得到了答案。他自嘲自己不是一个合格的丈夫。 妻子怀孕这么大的事，他竟然不知道。就在杰克准备离开时，岳母追出来告诉了他实情。It wasn't yours. 岳母说是他陪女儿去医院做的手术。杰克听到这样的结果，依旧平静。他不知道岳母之所以会这么说，是想让他从过去的悲痛中走出来。他知道杰克一直生活在自责之中，自责为什么当时出车祸死的不是他。第二天，杰克来到妻子坟前悼念。这时，一个陌生男人也来献花。经过询问，杰克得知男人正是当时的肇事司机。 男人说着，开始哽咽起来。他不停向杰克道歉。这些天他每晚都会做噩梦。杰克安慰他不要自责，发生这种事是谁都不愿看到的。回到车上，杰克捡起妻子给他的便签，上面写着：“如果是雨天，你看不见我；如果是晴天，你就会想起我。”两人曾经美好的画面瞬间席上心头。以前的杰克忙于工作，很少顾及家庭。妻子认为他还没有做好成为一个父亲的准备。 于是便不顾母亲的反对去做了手术。如果孩子不是杰克的，那份孕检报告就不可能一直留在卧室。想明白这一切的杰克早已泪流满面。他不是不爱妻子，也不是感受不到悲伤，他只是无法接受失去妻子的事实。这对他来说实在是太残忍了。当一个人伤心到了极致，是感觉不到悲伤的。你以为你不爱他，其实是你的心痛来得比较慢而已。